那讲到队友，评价一下你的队友吧。首先是佩慈姐姐，佩慈姐姐就是，反正我是在录节目之前，我本人是挺喜欢佩慈姐姐，然后进来以后我就觉得说，哇，她比我想的还要好，她是一个特别会照顾人的人，她也有自己的焦虑，她也克服这些东西跟我们一起成长。每一次就是她会尽可能的尽自己所能去帮助她身边任何需要帮助的人，她自己其实心里是很有责任感的。但是在这个基础上，他又还是有一些那种搞怪和幽默的。还是性格有跳脱的部分在。然后上一宫的那个蛋蛋姐，她好像很喜欢我这种性格的女孩子，就是我觉得不管我说什么，她都会把她逗笑。跟我在一起，我也觉得很开心，然后他每天也觉得很开心。我随便说什么，他都觉得哇很搞笑，就是哈哈大笑。那这种很好啊，就是随时心情都会很好。对，因为在节目里有一个片段是你不在的时候，他们俩聊你，在夸你，说你是团宠。是无法理解为什么会有人不喜欢他。对啊，我也搞不懂啊。就，所以我们要把我们的团宠推荐出去，让大家喜欢。因为他们也没有跟我讲嘛，那天看播出的时候。我的团队啊什么的，我们就说哇，每个人都很感动，就没想到说两个姐姐是这样对我的评价，而且她们本身就对我很好了，在我看不到的地方，然后还说这种暖心的话，我觉得很开心，很感动。二宫的搭档王萌姐呢？王萌姐就是一个给你很足安全感的一个人，其实她是想法很坚定的，然后呢，她是那种我觉得是天生的队长。就是他有那种力量感觉，他就带着我们一起走，所以我和佩慈姐姐就跟着他的话，会觉得心里很有安全感。我觉得他加入篇章这首歌，会给这首歌很多的力量。这歌很适合他，我们都觉得。对，其实三个人，尤其是王萌姐姐，会对这个歌还有歌词都很有共鸣。对，就是唱出了自己的心声。是，对。那感觉就是因为我们看到节目开始之前，团队说要来这个节目里少说话，因为自己平常太敢说了。所以我们真的很想问，是之前因为太敢说话，有没有什么让自己很不太那个什么样的状况？经常，我经纪人会觉得说脑子有点缺根弦，因为，就有的时候感觉好像说的话就是没有考虑任何后果，就是这个东西是一个双面性啊。了解你的人就会知道你还是没有恶意的，很大的善意，而在节目里很可爱。对。我以前看选秀比赛，他们比完就会抱头痛哭，我心想说不至于吧，比完了赛不是还可以大家可以见面一起玩吗？然后我刚刚演完我第一场公演，我觉得非常治愈，真的很想哭，忍住不哭的人你们才很牛呢。但是有时候社交场合就是会经常说错话，这是在所难免的。所以大家会说你很有活人感吧？很多网友说你是内娱活人质检器。我觉得不。你要质检人是啥意思？就是你要质检别人，就是、那你肯定自己得是活人感很足吧？反正这个我是不敢当，因为我觉得质检员就是你要有质检别人的资格。我觉得活人感这个东西是每个人他标准不一样呀。可能对网友来说，就是比如说跟你玩的好的，我们当时蒸蛋黄组合，大家就都是非常活人感十足的姐姐。但实际上就是我们参加这个节目33个姐姐，每个人都很真实。他们只是表达方式不同。对，那如果让你说3个，你觉得他有这3个特质，你就会觉得他很有活人感的这些元素会是什么？活人标志。我觉得就是敢表达吧，然后还有就是会倾听。其实我觉得有这2个就挺有活人感的。活人背后其实是最重要的要真诚。对。那有没有因为就是太过于真而私下有什么闯祸的小事件？你刚刚那个问题就是我上了娜姐的一个访谈节目，你们可以收看一下，我也举了一个例子。反正这个例子我也说了，你们2个节目哪个先播出就那个啥，就是当时好像是某一个剧组，他们可能快开机之前，然后一起吃饭，有那种剧组的工作人员，然后可能制片人啊、演员啊这种的。然后当时是我工作人员想让我去认识一下这个剧组的一些其他的演员前辈或者是导演啊、制片人，就是大家认识一下。然后呢，这里面其中一个演员就以为我也会来演这个戏，然后那个制片人说我不演，那个演员就问他说为什么没有灿灿来演呢？然后那个制片人姐姐就接了一句，她说灿灿没有档期。其实他是好意，但是我脑子就根本没思考。我说我有档期啊，然后大家都很尴尬。
对，就是这样，就是会有时候会说出一些让人尴尬的话，但是可能无伤大雅吧。反正现在我是不会这样，就是我能 get 到你这样子，长大了。那我们其实很多网友最近还是被姐姐的一些，比如说 Y2K 造型，还有 QQ 秀穿搭，深深的吸引到了。所以有没有参与到我们整个姐姐的舞台的造型设计当中呢？公演的衣服是节目组提供，但是像平时训练啊，就是我们来上课还有真人秀的部分，这个就是姐姐的私服。反正这个是我自己准备的，灿灿风格同款穿搭。所以很想问，这一次来的时候带了多少箱的饰品来？饰品差不多半箱嘛，然后中间就比如说它有那种有新的衣服来的话，就会再现买去搭现搭。那你后面的舞台包括日常有没有还有想要去实现的风格的造型呢？舞台吗？想要穿的优雅一点。优雅是什么样的？像仙女一样的。心愿便利贴那样吗？不是，是那个舞台，就是对，城北的花，还有雨爱，白裙子。其实我当时就在想说，穿着这种美丽优雅的裙子，是不是就必须是纯倭寇族就会有这样？结果二公的时候篇章也不是这样，就是我以为只有纯唱歌才会分到这样的裙子，好像它也不是按照这样分的。出着裙子选了歌，结果对，确实是这样。没事，后面还有很多舞台了。对啊，这才到二公呢。那我们接下来有一个芒果 TV 网友，想要问你的问题哈，他们说之前你有发微博说让大家教你一些手势，有学到一些新的吗？有，他们会实时发送，然后我有时候会，比如说我自己比较喜欢的，我会发给姐姐。你不仅自己学，你还教他们是吗？对啊，我有一次跟佩子姐姐比过那个，就是手比心的同时，脚也在比心，但是做的好像没有被太多人看出来。那我们现在再看一下呗，来，你们俩来比个心。来，我们来一个教学模式，就手是这样的心，脚就这样，然后这里还可以再来一个。哇，好神奇啊！感觉做了个有氧哎，还有那种3人的。没事，今天为了不为难我们俩，你就来比一些单人的。然后呢，我们怎么玩呢？就是我想到一个3人的，我们可以做呀。不是说了不为难我们俩吗？快站起来啊，快点！好，来，就是有一个表情包是这样，就是有3个女孩，然后你们2个人3个女孩，那我是你加入吧。你们2个人在这样蛐我，然后我在这里哭。我看到那个，看到那个表情包吗？对，我们俩就蛐你就可以吗？要说出声来吗？不要。好漂亮哦！哇，那个黄赞好漂亮哦！哪里买的？什么地方可以有这样的 QQ 秀穿搭？天哪！好的，我们今天把这个难度降低哈，来玩一个人的手势。我们现场有1号机、2号机、3号机、4号机和5号机。待会儿我会随机说数字，说到哪号机，你要对哪号机比一个手势。然后我在换数字的时候，你要比一个不一样的手势。好，准备好了哈。来3号机，2号机，好1号机，4号机，5号机。没有想到还有这种，但是我们做起来就像猴一样。其实我也像猴。我们接下来再玩一个随机的运气小互动，怎么样？我们有一个姐姐大转盘，特别大呢。来，这里有3个挑战，待会儿请灿灿姐姐来转一下，这个指针落在哪儿，我们就来完成这个挑战。好，这样转这么久，你希望是哪个？对，你想转到哪个？你先不看，最好不要是隐藏镜的吧，因为我没有。那如果2个里再选一个，你更想做的是哪个？那表情包复刻吧。哇，运气之王！你猜对了。哦，够了。来，我的 iPad 上呢有几个表情包，我们先看第一个。对啊，这个是我们做这个动作啊。很像啊，我觉得配上今天这个猫猫头更搭了，更搭了。好，我们来看下一个。猫猫震惊！这一趴就到这儿，因为我还想让灿灿再转一次。来，姐姐模仿秀耶！哇，这是什么样的运气？2次都抽到了想要的。姐姐模仿秀呢，就是虽然节目才播到2公，但是30多位姐姐贡献了非常多的名场面。接下来请黄灿灿同学来复刻5个。一天一天贴近你的心，哦，不是心，一定要点头。
因为我找那个小杨姐姐表演过的，然后后来那个下面的评论说，他说这个地方一定要两下，心要这样。爱你的心有3个站。哎，如果模仿涂鸦姐姐是什么样的？这很难做到这样的弧度，就是，我觉得跟涂鸦姐姐的眼妆也是有点关系的，就是她眼妆和那个笑容融合，然后对，很像那个就是笑脸的小猫，你知道吗？对。哎，有那味儿了，对。像哎，你还想模仿哪个姐姐？佩慈姐姐。佩慈姐姐就是佩慈姐姐，她自己会做事情的时候给自己配那个音效。啊，这么可爱。他会嘿哈或这样的这个声音很多，就比如说我说佩慈姐，你帮我戴一下这个项链，他说哦好，然后他就会过来这样戴，他说哦嘿咻嘿咻，他就会这样，他自己给自己的动作会配一些效果。什么噔？那接下来我们再玩最后一个小游戏。对，因为我们不能就是空着手的回去嘛，所以我们这次可以来 DIY 一个小香包。好的，这一趴呢，我们就是请灿灿来制作香囊送给你喜欢的朋友。刚刚也说，每天都有很多朋友在蹲你上下班，那你也可以做好香囊之后，今天送给他们。可以啊。你有什么思路吗？有。那我把这个板子扔了吧。我这儿也有一些小建议给灿灿。刚刚有说到最近就是睡眠时间不太够，对不对？你觉得好的睡眠需要的味道是什么？你可以来匹配一下，或者参考我上面这个板子。我以为睡眠可能会用到什么檀香啊之类的，没有哎。但是我们这儿有沉香啊，有沉香哦，这个 OK。灿灿又要面临用这个勺夹起一些粉末状物体，来一勺吧。百合，然后夜交藤，福神。好了，够了吗？够了，够了。那就选一个好看的香囊，把它放进去吧。绿色，是我喜欢的颜色。这第一个香囊做给我自己。好，爱人先爱己，先解决自己的失眠问题，再去考虑帮助别人。爱人先爱己，爱你老几。哎，跟这裤子很搭哎，适配度极高。这次准备给粉丝宝宝们送一个什么样的？粉丝送一个提神的吧。好的，提神有什么呢？薄荷，哎，很重要啊。豆蔻，很圆啊。还有什么？甘草。哎，甘草这个味道特别熟，我平时好像也会用甘草泡水喝。哦，是有点像人参的那种味道。对，香附。这。玫瑰和青皮。玫瑰，来，恶狠狠的夹。玫瑰很香。好，来选一个香囊吧。那我选一个紫色。哦，这又是跟这一身很搭耶，适配度极高。是啊。你别说了，待会儿就送老几了。老几想要，老几得到。